今天又是一个大太阳的天气啊！昨天洗的衣服啊，终于可以晒干了啊！那今天天气好啊，再把那个厚外套再洗一洗。我发现这边好多蜘蛛啊！你看又一个蜘蛛，怎么回事啊？是哦，让你感受一下。这盆我刚拿出来没几分钟。是啊，让你感受一下人为的暴风雨，暴风。感觉它有丝哦，它的丝你吹不飞它。因为白天热啊，然后晚上又冷，所以呢，最近这段时间这空调啊，就是用的频率比较高。昨天我发现就是空调好像不制冷了，然后呢，热好像也制不了热了。我想着应该是时间长了，里面缺少那个氟利昂了。待会儿到镇上看一下有没有地方可以把这个氟利昂给加一下的那种。叶东一大早开始整理这个渔具是吧？嗯。我们下午是要去钓鱼吗？下午。钓鱼。拜拜，吃完饭啦？看了，刚忘记给他加点这个了。哎呀。是不是？对呀，你给他吃完再吃一点吧。来，喝下。这个要是配狗粮，大白应该吃得很开心。对，感觉有点咸。嗯。饭后甜点。饭后甜点，这是咸点。那是氟利昂去哪里加？就待会儿去镇上去问一下吧。问一下。因为空调机都是正常运行的，应该就是时间长了嘛，氟利昂没有了哈。没有那个氟利昂不行啊，大白在车里的话热哈。应该是氟利昂的问题吧，我闻到那个味。应该是。缺少氟利昂的话，它制热和制冷啊都会有问题的。每天都带大白到上面来溜一溜啊。我是发现了，每次走这条道啊，其实都有那个蜘蛛网。是啊，这边好多蜘蛛啊。是啊。在哪里调了个快递回来呀？刚刚人家送过来的。是吗？哎呦，被你们拦截了这个快递。大白拦截了。大白在这边叼着。帮我叼回去啊。这是啥呀？我发现大白好喜欢干活。对。他很有那种存在感啊。金毛呢，它特别喜欢叼东西啊。你看大白也是的，就是看到啥也都喜欢叼。来，狗狗的叼东西啊，就跟那个小孩子干活一样的。来。做完事情要给它点东西吃。来，嘿，真乖，嘿嘿。不然还不能骗它。走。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那么积极干活了，知道干完活有吃的是吧？是的，大白说，不给吃的，下次我就不干了啊。目测你这个快递是一本书啊。是啊。我看你在淘宝上也没有买呀。我上次刷抖音刷到的可能。刷的种草了，就直接在抖音上面买了。天哪，现在这个抖音上买东西挺多的了。这是什么事我都忘记了，就是看他拍的挺好的，然后我就买了。可能这就是人生吧。这句话怎么那么熟悉啊？这次怎么那么像上次刷抖音刷那个谁老特说的？还记得吗？不知道的，不知道你是咋买的呢？可能这就是人生吧。对，是那个谁梁实秋。对，没事看看知道吗？给我弄个书架。书架。对啊，一个小框框就可以啦，你真的是。好，换2本书架。打大白不错，大白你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哎呦，这么大白也是个老实狗啊！叫过来就过来啊！老实狗不能欺负老实狗的啊！不欺负它，不欺负它。阿婷中午也过来了，我们在这边吃中饭，还是吃的那个打包的那个牛肉饭。哎呀，我发现我们最近天天吃的都是一家呀。昨晚也是这一家。出去吃也是那一家。对呀。那就与其不如简单一点，直接叫回来得了。问问老板的火锅能做吗？火锅能做啊。能送吗？对。你只要跟他说。端个锅就过来了。来，开吃。饭我操！我这吃完了之后还有面。然后跟我说，哎呀，这个好像有点胃口有点不大。不是，还特别是。他是检查完以后，他就开始可以吃了。之前我们在静海遇到那时候底下也不舒服，就是胃里面胀气特别的厉害。然后现在呢，发现就是看完医生以后啊，药也没吃，现在吃啥？感觉就气也没有了。现在吃啥都香了，一个个都吃完，就剩你在吃了。我不是收尾吗？收尾。我们要绿球了呀，赶紧的呀！人家等着你去钓鱼了。
回去打个窝什么的都要2点半。这边就只能叫到5点钟，5点钟，5点钟以后。啊，钓鱼了，钓鱼！大白说：“给我来帮你吃吧，哎呦我的！”现在我们走在这个乡间小道上，哇，阿顶的车开得飞起，哎呦，我感觉我要飞起来了。哪有这么夸张啊？你主要是不要从后边掉出去，没玻璃。是吧？这个车的后面还没有玻璃，一定要小心点，别掉下去了。哦，那我一般掉不过去，卡住了。是吧？你太受不起。哇，阿顶刚刚开多少码？60啊。60啊？对啊。最主要这个道它不平。对啊。这个小道它不平。 60啊。到了这个钓鱼的地方，就在这个马路边上。要开到这个园子里面去啊。这里怎么看都像一个野外一样的呀。打电话问了一下，应该就在这里了。这感觉是不是会有点危险啊？不是有点危险吧？这是非常危险。这钓鱼就跟那个探险一样的。这道路都要我们自己开辟吗？刚刚那个地方太危险了。哇，我们不会找个地方找半天吗？现在还有路吗？众里寻他千百度啊，蓦然回首，对吧？就在我们进来的这个入口地方，这边有一排的小木桩啊，这边可以坐在那边钓。我的装备应该是最简单的，一个凳子加个那个鱼竿。你看他俩的到底有多少东西？那就这。为什么看起来这个鱼还挺那个诱人的？人有花生米吗？这个调漂啊，我还不知道怎么调，就是跟阿挺一样的就行了。这饵料呢，我就还用那个固体的啊，因为这个蚯蚓的东西，我觉得还是有点麻烦。我这个存在点问题啊，让阿挺帮我调一调。不知道怎么这个水。我哪了？磕了！哇，好深。他们已经钓了很长时间了，我还在这边调漂。这个不能，这个铅不能剪多哈，一点一点剪，拿这个小剪刀一点一点剪。哎，好了，我就这样开始钓吧。2根蚯蚓骗了5条鱼。2根蚯蚓，玉龙已经钓了5条了，今天收获不错，晚上可以吃鱼了。鲶鱼呢？玉龙钓了一条大鱼，哎呀，超网，这鲶鱼吗？这是？是鲶鱼。哦。超网不用了吧？不用了，已经转不用了。哎呦，这条大的。我也来换个蚯蚓试试看，看能不能钓上一条小鱼。阿挺也上鱼了，到现在才发现我的漂啊一直都调不好。太阳都快落山了都。看你的这个漂，水根本没有那么深，你落的太深了。还是录的太高了。对。啊，这太阳快要落山了，对吧？今天呢，我就来打酱油了。这个落山呢，我这个漂啊太细了，放过去我都看不见了。玉龙和阿挺那个，他们那个是大号的，我都能看得见，但是我这个看不见了。他们还能坚持半小时啊，因为我对吧？因为我收竿也比较慢，我就先收了。今天叫什么？今天叫陪太子读书啊。第一次体会到了什么叫空军。空军是吧？这叫空军。啊，陪太子读书啊。我先收竿了，你们俩再坚持个半小时。这到晚上啊，鱼是越来越多了。玉龙把他的紫光灯都拿出来了，照鱼漂。阿挺是不是很羡慕？阿挺这个马上看不见了。还能看个10分钟。还能看个10分钟是吧？哦，玉龙这个灯好亮了，一下就看到了鱼漂漂。